用力愿真菩萨生。2011年水忏因缘入金藏，刻骨铭心。迄天上人讲，我年岁已经有啊，我四大事业伫台湾、伫全球，我嘛差不多完成啊。我即阵我无啥物要求，我甲希望，我所有的主祭人、所有的弟子，人人来忏悔，人人来入金藏，人人来斋戒。慈济菲律宾分会发愿带动大众共修慈悲三昧水忏，邀请台湾团队举办说明会，如何启动读书会手语演练。如何鼓励茹素，带动风气？两国慈济人问答交流，甚至舞台设计和队形都倾囊分享。虔诚入法入心，坚定道心，也菩萨大招生。大爱新闻黄义杰菲律宾报道。